圣经微播，欧伯平牧师每周为你介绍圣经知识，刻画入微，发挥微言大义，激活你爱读圣经的心智。为什么诗歌智慧书是难明白的呢？这个问题其实就不是很特别的，其实整本圣经都不容易明白的，因为虽然我们说哦，圣经是上帝的说话，上帝向人介绍他自己，不过在现实上呢，对我们来讲，圣经有一本外国的古书来的。哇，读我们中国的古书都不容易啦，还读一本外国的古书，当然我们要去破解，要去明白它很多时代背景啊，很多文学题材啊，这样啦。所以整本圣经基本上都不容易读的，不是好像看报纸那样望下去就即刻了解了的。但是诗歌智慧书的难度呢又是另类的噃。诗歌我们知道呢，不同的民族都有些诗歌的题材的。诗歌呢就是有很独特的格式的，它透过这些格式就用最简洁最简洁的文字将用很复杂的感受去表达出来的。你看我们中国的诗歌，譬如唐朝的时候又有律诗啦，又有绝诗啦，然后又要有五言啊，又七言啊，这样言之后那些不单止字数同埋句数啦，还要押韵啦，还要每一个字第几个字那些平平仄仄那些音韵都要讲究的。哇，如果我们不明白这些不了解这些中文 的文字的结构啊、特色啊、音节啊，这样你说几难啊去欣赏去明白这些唐诗呢？所以圣经中的诗歌一样的，有它特别的犹太民族他们写作的格式的，我们一定要进入他们那个文学的境界，有这样的背景才明白到的吧。智慧之言呢，有关人生的智慧，生活上的操练一样了。因为不同民族有时表达的言辞方式不同的，亦都有那个时代的讲法的。我们对研读这个诗歌书和智慧书，所以在他的背景功夫上，他的文学体材上，其实要用多些功夫的，否则呢就很容易望文生义的，很容易呢就有个错觉的误解的。多谢你收听网播时代 Times on Air。